我说他的脑袋是怎么秃的？嗯，才发现他的脑袋原来是这样秃的。我以为他跑到谁家烤火去，把脑袋烤了。原来是他在这个灯下面把老婆伸到下面去，去了。嗯，这家伙，他把老婆伸到这个太阳灯下面，然后老婆就秃了。我一直以为你是被别人家烤火的烤秃了。这家伙没救了，你这臭死了！就你最聪明，嗯，妈的，还在这里睡觉，蹲暖和吧，真是暖和。你在这里睡觉睡，我老婆烫了，你看，成秃子了。灯这里很烫，他把老婆伸到这里面去。真的在里面去，然后老婆烫成这样了。嗯，我说你脑袋是在哪里烫的？我还以为跑到谁家去烤火烫的，他跑到这里来，把老婆伸到这下面去烤，结果把老婆烫，像球一样，智商很高。但是他的毛都被他自己瞎折腾折腾坏了，尾巴毛都被他自己折腾掉了，天，脑袋也被他弄成秃子了。你妹的，那都虫子你还要抢手上的，他就喜欢抢人手上的。然后把这个灯搞在这里，挨在这里，他就靠不到他的脑袋了。